首先我们怎么吃啊？第一点，黄金泡水真假怎么分辨？第一个，黄金泡水是秒出金汤，金汤泛着红棕色。你买的黄金泡的水是浑浊的啊，浑的，就是一坨泥巴丢在水里面搅一下，那个是浑的，就是假货。真正的黄金是很清澈的泡水啊。第二个，黄金外面黑色，里面是带一点琥珀色，这个怎么吃？每天早上7点至9点钟，你快上车了，等一下姐姐啊。每天早上7点至9点钟饭后吃，饭后早晨吃，吃多少？吃大拇指这么一节，这么一小块，咬着吃。口感是软糯香甜，9分甜，1分药香苦味，9分甜，1分微苦。阿胶哥你们吃过吧？有一丝是微苦，能不能理解？9分甜，1分微苦。我说了怎么吃啊？来，在我这里买黄金，我有个小小的要求，你们能做到你们才去买，做不到你们就不买，好不好？第一点，我的黄金是真正的9质黄金，真正的9针9晒9质黄金，不是什么熟地黄。网络上太多是用3针3晒，加点糖加点黄酒冒充给你了，有些是用野生黄姜冒充给你的，野生黄姜冒充给你，看到没有？我这是工商级杯啊，有我的头像，9质黄金，真正的9针9晒，只有21单啊！来，这边跟你们说一下，我的黄金一定要记住，不能给家里，别人的黄金3、2岁、5、6岁都可以吃，我的黄金14岁以下的小朋友不能吃，以上人群每天吃10克，有高有糖都可以吃。我的黄金是没有加黄酒、没有加糖的。没有加黄酒、没有加糖的，有高有糖都可以吃，不要去听别的主播吹牛，什么他的黄金加了黄酒、加了糖，他是吹牛逼的，他是3针3晒，他加了黄酒、加了糖裹给你的，他没有达到9针9晒，因为不加黄酒、不加糖，必须要达到9针9晒，颜色它会再变黑才有用。来，准备好了没有，姐姐们？这么一罐给了大家128半斤。128半斤能吃18天，我建议我的婆婆爷爷奶奶叔叔阿姨们去买个1斤，1斤是2罐，能吃45天，1斤是一个疗程，能吃45天，半斤18天，1斤2罐能吃45天，1斤是一个疗程。我里面有个规格，就是你们买2斤规格的，给老粉丝的多送半斤，就是买2斤的我送半斤，给回头客做的一个连接啊。你们拼手速，阿姨，我要上车了啊。保质期是6个月，阿姨啊，6个月，收到后放冰箱保鲜保存。来，3、2、1，我上下车。没有几单啊，你们拼一下手速，几家阿姨们啊。然后一定要记住，我的黄金是真的是有功效，不能给小孩子吃啊。2、3岁的吃到流鼻血，我的黄金啊是很补的啊。来，我给上好了，阿姨们，这个位置你们看看有没有了啊？你们看看有没有了？第二个，我给你讲一下成分。第二个，我给你们讲一下成分，阿姨。首先，这个黄金它被称为仙人余粮，9大仙草之一，说的就是它。黄金里面是含黄金多糖的，相当是野人参的成分，它里面是含皂苷，相当是冬虫夏草的成分。它被称为9大仙草之一，它里面是含多糖，像是野人参的成分，它里面是含皂苷，像冬虫夏草的成分，它也被称为仙人余粮。能不能理解？在外面600多块钱斤的，直播间有加班、熬夜、压力大、焦虑的，咱们这个帽子容易分离的，一定要去吃。这个货我亲自打包发货，收到货有我的头像，我亲自今天下午打包给你发货。所有买的你们不用担心我的品质，我对我的产品非常的自信，因为我自己打包发货，我从去年分享到今年。你们不管是买半斤也好，因为1斤是2罐嘛，1斤是2罐是一个疗程。90%的人都是买1斤，买半斤都是感受一下口感，买1斤才是养生。不管你们是买半斤还是买1斤，我都请你们吃一个，独立的试吃装，吃得好你留下，吃得不好正装不拆封退回来，可以吗？再说你的黄金很好，谢谢啊，最后4个名额就过了啊，只有4单了，阿姨。直播间有没有啊？我跟你讲一下好处，直播间有没有加班？它可以泡水喝啊，可以泡水喝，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泡酒。直播间有没有大哥喜欢泡酒的？喜欢喝养生酒的可以拍1斤回去泡养生酒，1斤黄金可以泡10斤酒，1个月以后才开始饮用，每天喝2两，好不好？用高粱酒，52度以上的白酒啊。
好吧？直播间有加班、熬夜、压力大、比较焦虑的，2斤我送半斤，只有4个名额，那个链接啊，好吧？来直播间你们有没有？只有2单了，天啊，说实话太快了吧！来，我给你讲一下，我再说一下直播间是不是还没有听懂有什么好处的？我统一再讲一下好不好？来，不懂的 QQ 小姨啊，我再讲一下，建议大家拍个1斤，1斤是一个疗程能吃45天，你吃个45天，你自